下面我们讲打磨工艺啊，这个打磨工艺呢，咱着重讲一下文化期的打磨工艺。因为这个打磨啊，这种工艺啊，主要就是广泛应用于文化期以前，而到了商周以后，出现了工具了，它这种打磨就会应用这种先进的工具去打磨啊。当然，抛光是另一种概念啊，抛光是到最后啊，用这些草之类的或者是兽皮之类的。去抛光，它跟这种粗打磨是不一样的。我讲的这种打磨，就是这种成型的过程中啊，要是这个表面形成一定的那个形制，这种大的工艺啊，你像看一下，像这件龙山文化的玉璧啊，这件东西呢是用手工磨出来的，包括中间两个孔啊，当时都是用挺钻倾斜着研磨出来的。啊，也属于打磨这种工艺的一种，啊，为什么说它的两个孔是研磨出来的呢？啊，大家看一下，啊，这个孔很明显呈一个倾斜的状态，中间这个孔跟整个这个大孔，啊，它是呈现一定倾斜方向的，并且是椭圆的，啊，这就很明显的看出来，当时是用一个啊，用这个直的挺钻这样研磨，啊，同样看这个孔也是。也是呈椭圆的啊，另一面呢同样也是，它是两面对钻的，它中间形成的这个开痕呢相当锋利啊。下面看一下龙山文化的一个三孔玉璧啊，跟那个两孔玉璧打磨的方式是一样的啊。下面看这其中的三个孔啊，很明显啊，这个孔呢是从这个方向斜着研磨出来的，而这个孔呢也是从这个方向啊，很明显里边这个交接的这个地方啊，它在这个平面是往上翘的啊，所以说它也是倾斜着研磨出来的。所以说这几个孔啊，这也是两面对钻啊，这个孔啊，这几个孔都是这样斜着研磨出来的。在这个表面打磨呢啊，因为它是磨出来的，所以说它这个玉的表面它会留下不同的小面，因为古代的加工工艺受生产力水平的限制，它磨的时候不可能把这件玉的表面磨得相当平整，所以会出现不同的小平面啊。这样看反光就看出来了啊。再看这一件龙山文化晚期一个玉覆面的一个眉毛，你看反光可以很明显的看着有不同的小面，用手摸上去的时候呢啊，它会出现高洼不平的感觉，包括一些锥形器上面啊，你看着它是一很圆很圆的一个圆棍，但是当你用手去摸的时候一转，手上会有一种凹凸不平的感觉，因为它是手工磨出来的，它不可能是很圆的，不像现在我们用车床啊，一车全是一个100%圆的啊。再看一下这个图片啊，就这个眉毛呢，从不同的反光点可以看出它是由很多小平面组成的啊，这是古代的打磨工艺。